走吧，最后一天了，准备出发。目前暂时雨是停的了，但是看起来是很危险，到处都是云雾渺渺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准备上路了。这边就是新车站，然后旁边这边应该是李翔老街的地方。我觉得我应该会很喜欢苗栗。你知道这龙城断桥怎么断的吗？不知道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查过忘记了。要等。你们看起来面熟，看起来。三义木雕博物馆。鸡耶！不过馆内不能摄影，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外面这只大虾。你不能进去，那我也不要进去了。那时候我一直不懂为什么你去九份就找到了勇气。那走完这一圈之后，我想我应该懂。不停不停的找路，都是要找一些小小路，在走在田里面，东南西北都不知道。对啊，头份南庄又比头份更远。所以我觉得你头，就这样，不行，连路没有那个吗？没有。不要忘记了我两个啊！好 ，OK， 一定会的。你没有请他两个盖个唇印？盖唇印吗？盖不上，我现在盖不上。他盖的是笑印。对啊，我现在盖不上，我现在没有穿口红啊，盖不上。I could be changing, but my time would be wasted. They got nothing on you, baby. Nothing on you, baby. They might say hi, and I might say hey. 你知道三义南庄后龙这个地方真的是天南地北，超级绕，差48000。你看苗栗的雾不知道在大什么的。都看不到，不过我喜欢。来吧来吧，我们要腾云驾雾，哦，前面身边都跨安博，这边哭了，等一下，好，这边装，往前走，南
中真的很远，真的很远，真的是什么都看不到。这个雾真是大到超级夸张。我靠，这有一台车掉下去。这吊桥是有一点点晃啊，但是跟天龙吊桥比起来，根本就是 just cake， just a piece of cake。我大声。50年老店啊，安诺都打了50年老店。原来在老金龙的对面啊，这边丈母娘豆干，这家豆干店都超有名的。这个口味，蒜味，这个是另外的，是包装的。这边这个手卷香肠，啊，看起来还不错，还蛮特别，好像蛮好吃的。啊，这刚刚那个丈母娘买的豆干，这打开超香的，看起来超好吃。它的味道其实有点偏咸啊，连我吃起来都觉得有点咸，但是是真的很香，就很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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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那种，很香。无烟桂花虾，这边这里吧，然后这边就是那个洗什么洗石板哦，是日本。这边就是那个男装的洗三坑。花蜜的冰镇桂花酿汤，然后不知道怎么可怜，我都一直只能坐在路边吃东西。然后后龙那边应该是没办法去了啦，因为到那边大概已经晚上，那边还很远，就一天要玩完苗栗真是不太可能。那就当作留下一个美丽的遗憾吧。如果你想去的话，那就真让你自己去喽。那我们现在要离开南庄往台北出发了，要回台北了。啊，没关系。对啊，新社庄园一个人去超可怜，全都是情侣，超级可怜。新社古堡。这里就是后罗马旺家，超夸张！你看这里疯子，我怀疑这边的风不用钱。有啦，看到啦，大风车，没想到好风车这么远，而且我的旧地图上面根本就没有写。现在在 CP 上面啊，然后奇怪，好巧，应该是不是在那个单坡上面？哦，那还要骑上去哦。这边的山不知道为什么它那个草都好像就枯枯黄黄的，可是就觉得哦，好大哦。好漂亮！想说有始有终嘛。哇哦，哪里嘞？上面风的超级大，哈！我们真的上面刚刚在刮台风，风这么大，哦，
哦，好久等了。哦，好大的风。上面的停车场就是这条路的终点，是这边。关警察，他们去看一下。啊，你仔细听哦，你有听到那个螺旋桨的声音。没有啦，本来真的已经打算回台北，但是经过我的千里赶去，还是赶在天黑之前到好望角。我想，就是它现在会狂吹过来，我来带你看一下这边风到底有多高。因为主要是在这边顺风跑的话，我一定可以破世界奥运的百米纪录。看到这雨，是不是好好准备？哎，拜拜。其实应该要继续走西边的啦，会比较快，但是因为要盖章嘛，所以就只好再走回台一线到市区里面。而市区里面现在就是车子爆多，一直塞车，真的不知道要盖到什么时候才能到家。我们现在在麦当劳里面啊，然后原本在新竹那边的时候，我是预计要带你去吃贡丸跟米粉，但是呢，不管了，我就是想要吃麦当劳，我已经想要吃好几天都不能吃了，而且这边好温暖。我靠！我都已经要还完了，我才看到这个本子上面，这个盖完章可以去抽奖。哎，靠！我竟然没有盖，我竟然全部把它开在你的小本子上面。哎，第一特奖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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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不管啦、啊，什么82万的？哎，基耶，还有很多住宿券哎。还有摄影机耶，还有汽车导航耶，汽车导航没用的，还有 iPad 耶，我靠！结果我走了这一圈，我什么都没盖，我在这边盖的，哦，气死了！哎，他二十个章可以抽一次奖哎，我这样走都100个，他最多可以抽4次，我可以抽4次，我竟然全部都没有盖，我全部都把它盖在你的小本子里面。
倾斜的天空，想象着未来有多远。再听一次那段熟悉的旋律，要怎么拥抱这瞬间？是你让我变勇敢，不顾一切去爱。是你让我懂得孤单，因为曾有你陪伴。雨停了，我记得那道彩虹，拥抱着海面上阳光的笑容。我记得那一年最美丽的那个夏天，等待着候鸟轻轻唱着下个